请坐。接下来，启文第23篇，启文第23篇。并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愿以色列讲，愿加伦的家讲，愿敬畏耶和华的人讲。我伫规矩中，规矩的中间，求叫耶和华。有耶和华甲我伫地，我就无惊。就互我开伊的门。这是耶和华的门。我要感谢你，因为你已经应我。我要师傅所劈杀的石，已经真做出到头的石。这是耶和华所定着的你。耶和华打求你拯救。当耶和华的名来临，应该得到好处。你是我的上帝，我要感谢你。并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这是下头来祈祷。主啊，今仔日阮大家就是伫你的面前，来追求你，追求你的信仰。主啊，阮写了你的灵光，就是要记着你的名。但是阮知影，阮人有侪不足，需要主你来引带。主啊，阮人的软弱，不管是生、老、病、痛，不管是任何方面，阮拢心里拢有找无时间。所以求主，你互阮信心坚固，阮的信仰来一步一步对主你的脚步来行，也求你保守阮所有人的身体平安，工作顺利，出来和爱。求主继续互阮扶持。阮知影，阮有少侪物件，真侪代志，阮是无法度处理，所以嘛，求主将阮这心里的软弱来。互阮投放，互阮袂使哪来哪挂主，哪来哪靠近主，主啊！这是阮要来今仔日礼拜要开始，求主教你的，这是咱主导来做。万年天的白，万年的良心，烈火无道，烈气一强，烈金主名。万里西天来万来，下面万国，请出万里，下面万来。我的长安历史，一万快运快来，运万老来，轮恭喜寿，代代国节。
到第14节，诗篇第17篇第1节到14节。耶和华是我的光，是我的拯救，我要惊是谁？耶和华是我活命的气力，我要惊是谁？也会做歹人就是我的仇敌。我的对敌来攻击我，要食我的肉，彼时因就会滑倒。虽然有军兵知影要攻击我，我的心也无惊吓。虽然兴起刀兵攻击我，我犹原自在。有一项事，我捌对耶和华求，我犹原记忆爱记着，就是一世人，我去伫耶和华的厝，看伊的荣光，照亮伊的殿。因为万难的日，伊要安全保护我，伫伊的平房内，将我藏伫伊的护旁抗逆的所在，也起伫石盘顶，打我的头壳，得着也起，较悬伫我四围的对敌。我要伫伊的护旁献欢喜的祭，我要吟诗，也要唱歌，呼乐耶和华。耶和华，我出声求叫的时，求你听，搁求你聆听我，应我。你捌讲，变叫，并无替我的面。迄时，我的心对恁讲：耶和华，我要羡慕你的面，毋通对我仰你的面，毋通生气来赶你的路步。你因素是做我的帮站，救我的上帝啊！毋通放杀我，也毋通离开我，因为地府离开我，耶和华要受理我。耶和华，求你用你的道路指示我，因为我的对敌会用带我伫平坦的路，毋通将我交互对敌，食因的心愿，因为难创干一个来起来攻击我，也吐出凶恶的话。我若毋是伫别人的地得着看见耶和华的恩惠，就立刻绝望，就听候耶和华，就勇壮，伊的心就坚固，实在就听候耶和华。这是咱请圣歌队来学咯。One, two, three,
荣耀，因着信仰我不落雨，因着信念我才流离。我已是绿色的花瓶，我的良地主快乐，我的良地主快乐，我的良地主快乐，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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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快乐，哈利路亚。即是咱请郑鸿辉牧师来讲道，伊要讲的题目是瞻仰神的荣誉。大家平安。瞻仰神的荣美啊，这是一个真好想象的世界。那真好想象这是什么意思？咱较关键是瞻仰仪容啊。但已经过时啊，毋过咱甲看者。诗篇这首诗，诗篇17篇，放伫咱的启应文第8篇。这使讲着是启应文的中间，我是家己有小可较偏爱一首的启应文。咱做礼拜咱有读启应文，做礼拜读启应文上要紧一个体会甲感受是啥物？就是要互全会众。毋是干那书会啊，毋是干那讲道，就是全会众会当有机会伫做礼拜过程的中间，大声的读上帝话，互上帝话充满伫咱的喙，充满伫咱的心，然后充满伫整个殿堂，伫中间，互上帝话不断反映伫咱今仔日的礼拜中间。所以读经文的用意是这。所以咱每一摆读的时，咱会安尼想象，就是咱搁一摆好主的声，因为上帝话这个开条发出光，因为上帝用伊的话来创造天地万物，所以咱要安尼来读。耶和华是我的光，是我的拯救，我要行治罪。是我要一摆来宣告，我要行治罪。耶和华是我活命的规律，我要行治罪。所以咱用这款的心境，咱来读这款的读经文，这是咱每一礼拜做礼拜时。咱真需要大声来应答，互师会甲会众大家来斗阵出声。今这首诗诗篇27篇，你搁来读，永远有注明一项大卫的诗。我说本来摆都有甲咱讲，特别进前讲道的中间嘛提及，因为注明这是大卫的诗。若是大卫的诗，就是讲这是大卫写。嘛，真有可能是照大卫的伊的世界、伊的画面来写，无拄拄是伊写，但是甲大卫有关联。既然是大卫的诗，那你有伊的故事。你知影讲咱若参加个别式，咱搁讲个别式嘛？咱若参加个别式，就是个人录音哦。就讲根据迄个人录音，我一摆安尼互邀请要去讲个人录音。你就知影这互参加个别式，真是零零角角的。因为迄个会友甲我真熟啊，毋是我的会友啊，所以过身的时候，家属讲至少甲牧师排一个吼，这嘛是咱叫做教会民间，爱互我排一个节目，我也排来排去，毋知要哪排，我排个人录了，你甲我妈妈较熟，我互你讲，如果讲这真麻烦，因为定讲道的人讲道中间差不多讲了。所以因讲事后甲我讲，因咧烦恼呢，烦恼讲嘛，当然爱个人录音互讲道的牧师讲差不多讲了，连叫咱皮牧师是咧讲啥吼，后来嘛拢讲了。但是个人录音是啥物？伊会讲道的时候是安来去引用个人的，就是足厉害。伊今日讲道，伊是通过这个人一世人所行过的路。然后反映对圣经、对信仰的反省，也是讲对信仰的体会。所以咱读诗嘛，爱有这款的体会。内面的诗，
所以你若甲了解，伊写出诗，伊后壁咧讲什么故事？整个诗篇的中间，从27篇，伊咧讲什么故事？所以咱对遮来看，大笔的记录记伫倒位？记伫撒母耳的上愿甲撒母耳的下落。如果咱若对大笔的生平有印象，咱会知影讲伊的出身出现伫历史的舞台，是因为先知撒母耳受上帝吩咐，去甲亚瑟去要抹一个人做王。伊抹着油要去抹一个人做王，有上帝后悔，伊去抹扫罗王，所以伊讲要讲定心来抹油一个，所以甲亚瑟去甲而遐讲的故事，今日故事无要重复来讲，总是最后伊捡着上煞尾的即个囡仔，伫外口顾名，讲去甲叫倒转来。而遐有讲一句足出名的话，人是看外表，上帝是看内心。而遐上大笔撒母耳抹伊做王，各位，撒母耳抹伊做王，敢就做王啊？无啊，佫一段足长的故事。所以咱来体会讲吼，咱有当时会感觉真矛盾。啊，上帝若遮听话，上帝若分别是安怎？我的人生会拄着遮个代志。你来看福音书中间记载耶稣的生平。耶稣出来传道理，头一项事是啥物？耶稣出来传道理，根据记载第一项，伊是接受行水了番的洗礼。伫行水了番的洗礼中间，当耶稣对水面起来时，有几样代志发生。头一项天开，对犹太人天开是啥物？天开就亲像当时的雅各看见天开，就是看天开就是有上帝伫迄个时期中间。对天顶有啥安尼讲？即个是我所听的囝，你是我所听的囝。圣神就有请降落伫伊的身上，啥安尼讲？这是我的爱子，你是我的爱子。好了，神的爱子应该什么样？其实咱每一个人的生命中间，咱拢是上帝所听的囝，咱拢是上帝圣神话语，咱拢是上帝点伫咱的心上。有可能你历史里讲你一个信主，不过你是上帝话语的，是不是你早些背起来，就像王子一样的，人甲你拍面汤水吗？不是，你还是一样。耶稣和上帝讲，你是我所听的囝，总是过来呢，一年、两年、3年，用伊的日常的生活来感情，我是上帝的囝。伊中间有伊的做有伊的人生，有伊的跑走，有伊的努力，有伊的拍拼，有伊的坚持。有洗礼了后，第一项爱拄着代是啥物？气泡。共迄个圣神充满伫耶稣，毋好共迄个圣神将耶稣吹灭，将人生来放伫旷野中间，你来面对撒旦要甲你气。所以对大家来讲，等于讲我是上帝所话语要做王的，我一生的中间，我所拄着犹原甲你我共款，拢是人生。咱人真惯势吼，若环境较好的，所以有时你会讲一句话：大环境不好。啊，你知影后壁讲啥？所以嘛，所以我哪话讲？大环境不好，条件无好，目有输人，出事输人。我即摆才知影是毋是 AI 吼？即对当中台湾那个 AI。其实咱目睭看，毋是看 AI 偌厉害，看到它有上兆的身价，这看代表。所以新闻拢无共。可惜也毋是阮囝，毋是阮兄，毋是阮小弟，拢毋是，爱就是别人。迄条件、机会、命运，贵人帮赞，还是我著较衰。即个故事一直发生伫你生命内面。所以第一首诗故事要出来读，我即摆来强调，我读了，我会体会甲感受，求主怜悯。伫圣经的感动中间，我将我所读的，会当甲咱三甲来分享，会当甲咱三甲来体会这段圣经。我感觉读一摆，但是你真足听不到。第1节到第3节是讲，耶和华是我的光，是我的拯救，我要行一句。耶和华是我外面的溃烂，用文写讲，耶和华是我外面的保障，我要行一句。虽然有军兵执营要攻击我。
我的心也无惊赢。虽然兴起多边攻击我，我悠然自在。我读书读啊遮大声，伊的背后是啥物？是惊啦。我要行治罪，就是有人，有你的环境，有摆你头前，这世面有足多所在，你讲袂出来，讲袂出来。所以哦，到选举的时，所有候选人拢爱用一种话术，讲啥物？若选我，逐项拢妥当啊！我迄个背后是啥物？都是大家都不妥当啦。咱的故事内面足多袂妥当，就是我知影你饲囝真难看，选我吼，0岁到6岁国家养。后摆吼，足多教有咧骗牧师啊。来，牧师吼要来应聘，讲吼，你若叫我做牧师吼，啊，报奖你大家拢发大财，安尼好无？安尼我紧来骗。所以真侪话术你会造出来，是啊，迄个背后是啥物？生命里面太多不确定性了。当大鼻公这来的时候，他不是一个17岁的少年，伊也是风风光光打败歌利亚的时候。伊也毋是伫做王，伊是伫人生行过这个路的时阵，伊知影家己玩夫输子。所以大家讲这个话，伊是要讲一项，我会惊。太侪代志我会惊。总是今日我写这首诗的时，我是讲我的人生咧讲话，我把我生命中所有行过路径咧讲话。当扫罗王甲我追入，我走投无路，有时就颠空颠下，有时就避伫山洞。一阵缀我的人，逐工人问讲：安尼过来是要安怎？我们明天要往哪里走？迄时代表要担紧啥？我嘛毋知呢。安尼要变到当时，我嘛毋知，我也不知道。基督徒有时候在玩两种游戏嘛，一个就是信用的世界，一个就是现实的生活。然后呢，真想要勉强看家教的做伙，所以你甲看咱的面书，你甲看咱的哪的朋友甲你传互你，遐每天的问安吼，拢会惊死人的。大家人甲你写拢是用一信靠上帝平安喜乐，快乐快乐，安尼一样。咱讲这个怪讲这个世界是咧写这，是安怎有写这？是因为现实的生活果然就毋是照咱所期待。乌克兰我毋知，我无熟，不过应该是一个真水的国家。早期属于共产党，后来脱离了后，因努力行家己的路。国际情势。政治的问题，毋是咱所想象啊简单。但是我只有知影一项，因即马可能最大爱问的问题是：明天的希望是什么？啊，咱今日踮乌克兰，可能这个礼拜2摆了了，你嘛无就逐礼拜都来做礼拜，啊，我就好，我招谁惹谁了？我招谁惹谁了？今日无拄我食规段对才早，啊！你我又招谁惹谁了？有时咱看咱这个台湾的录音，我顶礼拜去阮囝遐带一下，讲哦，前一天晚上到10点啊，见到几个呼叫，因为台湾机队是 IDF 的。我当飞机咧训练是夜训嘛，到7、8点就结束。但是你若听到9点、10点，见到几个飞过，因为台湾市就诚大，飞过拢知影。我会甲讲一项，趣味，即马惯势啊！我了解一项，就讲我不会生气，也不会不耐烦。
好感谢。但是咱嘛想无呢？我们是一家人，一家亲，啊，常常呢来乱，有什么意思？有些人买懵呢。所以有人讲妥协的和平也是和平。我唔知你会赞成啊，未赞成？总是很激烈，人生就是安尼。所以咱不是叫做宣布，叫各方面，我们这里喊出一个故事来。人生就有见识，啥人唔惊，太多不确定性，然后做这样代志，等你经验过了，有时候会觉得也不过是过眼云烟嘛，又怎么样呢？有时人生是足侪不堪回首，所以当你话到足侪消息，特别咱今仔日吼，消息很多了。所以我突然间讲什么叫认知战、认知作战，就是你听到足侪消息，啊，遐个消息会互你吼，有时你会过眼的客观，有时你互你感觉哇，代志足严重啊。真侪代志、消息、统计、数字，各位兄弟，对大家来讲，人生行过这样，我会当讲什么？对我来讲，我要甲你讲一下，摇花是我的灯，是我的镜；摇花是我的灯，是我的镜。各位兄弟，信用有影是爱经历，信用甲咱的关系一定爱经历。信用对你生活最大的价值的意义，我袂当讲是只有一项，但是有一项特别的是，信用对咱的生活就是一种生命的智慧。这个地位，互你安怎去想，互你安怎去判断，互你安怎去感受。耶稣伫福音书的中间，马太福音第3部分内面，一句真特别的话。啊，这句真特别的话，有时咱来解读的时阵，难免多多少少有每一人个人的看法。但是我感觉这句话我足爱甲咱分享。耶稣甲咱讲，恁是世间的光，嘛是世间的盐。一个人性命价值较宝贵，耶稣有光甲盐，但这光甲盐是讲你有偌光，还是讲你有偌盐？你是讲性命，如果说你真的能够灿破的话，你的生命可以照亮，你的生命也可以调和。什么是调和？一定有需要，一定有问题，一定有无够压，所以呢，除非你会当个调和的时阵，性命价值是这样。这句话对我做牧师的人，对我家己做一个信徒，我讲一世人安怎去参透它，真的是一种奥秘。所以大秘伊有伊个故事。你若读到451篇的时阵，你嘛写大秘的诗。我伫遐讲什么？大秘伫遐发的做是比Me Too 更加严重的啦。Me Too 那是骚扰，敢不是？骚扰就把你带定啊，两厢情愿就不叫骚扰了嘛。但是问题是，大秘是真的用尽心机，杀人夫夺人妻。换句话说，伊的性命内有足大的步调，该在伊没有算，伊若有算，这就被爆。但是这项代志对大家来讲，这是一生的问题。这个问题对年后来的代志，会讲什么话？所以有时候我们的敌人不在哪里，敌人有时候在我们内心的深处，常常戳动我们的痛处，以至于让我们做甲一段，头才了不起。好了，会惊无？真的会。我要惊几岁？谁？我要怕谁？所以大家之间伊个斗争，因为伊的性命来过嘅一项就是上帝是我的光甲我的拯救，是我贵力，是我的保障。所以
伊形容。其实你来看，对一个王来讲，他最不怕的是什么？他有军队啊！因为这样一世人有军兵在赢去攻击我，兴起刀兵来攻击我，伊就有听，伊就要过一摆来攻击一下，我够上，我。伊开始分享伊性命的那种奥秘在哪里？我唔惊什么？我有将士，我得要我求，我求完地爱得着，我地爱得着，就是一世人徛起伫后我的厝，看伊的阳光照亮伊的脸，因为原来的日伊要暗自过我，伫伊的帐位内，将我放伫伊的布边看捌的所在，也举起我伫帐外顶，听记咧。一只代志，伊将继续来干证一下，讲有一项事，即种有一项事吼，你会记耶稣捌大马大讲一句话，有一项事，那才有一项事。换句话说，在我们生命里面，我们永远在追寻一件事情：什么是我们生命当中的绝对优先？而且这不是一项事，这项事伫迄时机空间的中间，有一项事我必爱得到。对大家来讲，伊死人伊先讲，我就是要必爱得到，看伊的面阳光。我必爱得到，要行去离后我的厝。这种看后我的阳光，行去离后我的厝。我想我较早伫台北牧会时，有个查某囡仔。服中心来到位做礼拜，冲拍拼来，后来佫招阿姐来，佫带小妹来，因后尾足气的啦。你伫教会咱看到啥？你牧师会煮互你食呢？我讲有啦，一顿礼拜天中午我会煮互你食。下较实我来遐牧会就一开始我煮互伊食呢。煮本啊，各位才讲牧师，我着阮煮啊，遐感谢主过会晓收。你牧师会煮互你食呢？叫你莫去，我你直直要去。我对伊来讲，伫迄个时，伊讲代志，我必爱去。换句话说，生命里面就是不断的一种选择权嘛，你不断的选，你不断爱。也会当讲是讲，这是代表生命的高峰当中，伊家己要讲的一项就是，我足爱一世人家己离了我的厝。诗篇23篇不是这样写吗？他把他生命认为什么是最重要？就是一世人徛去了我的厝，一定正正，一定正正，一定道德，一定公平。但是这个用咱我选择什么？我较无乱无。所以耶稣甲马大讲，马利亚经过上好的福分。其实咱莫来喊这里，就在那个小故事里面。这份感情真的是可以在任何的地方都跟你生命对话。在你这个时候，你最重要的是什么？各位，紧急跟重要，有时候我们傻傻分不清的。你即摆我要做，一定爱做的，什么做？但是无一定性命咁么重要啊！袂当无的。每一年，英国迄个百货公司拢有一摆大拍卖，透早大家落去排队，门一开就撞入去，怕错过。马甲已经有啥物名？用山寺，嘛是共款，足侪人新正寺嘛爱去抢头迄。中山寺是爱去交钱的，毋过嘛拼讲头前会当去拼，我会当去抢着。咱人一生中间有即个物件讲，我即久的人我运气吼，我毋是人，有你有。猫的啦，无靠规划，你看做无点，咱真爱讲一句话。为什么选择？这个就是我即摆上要紧。即摆我这样无得着。虽然生命里面就很多。我们真的是拼得你死我活，但是有一项事，我必爱得到。其实大家有花莲有这个见证，但是他会看到在战火中的宁静是在哪里。
换句话说，上帝甲咱批判一个所在是袂受阻挡。上帝甲咱有机会，伊袂受阻挡，伊会定袂受阻挡。上帝嘛，互咱机会，伊要互咱的是袂受抢断，袂受阻挡，也袂受抢断。换句话说，什么才是你最衷心的期待？有足侪物件你甲我讲，哎，咁唔好，所以足侪物件吼，祷告是笑话呢。而你有祈祷就好啊。讲这句话真的是太不懂了，可是我们有时候难免会这样子。所以为什么耶稣伫北部的中间讲几项，实在是都很不切实际的。因为他真的愿意跟我们分享，头前就是你，头前就是你将你所有一切拢放掉，安尼才有会当得到天国是你的。所以耶稣讲这样，穷的什么都没有。把你什么是穷的什么？不是比较数字，而是把你所有一切都放掉的时候，那我们来谈什么叫天国吧。天国不是加添福气，天国是用上帝来取代。所以各位，你当你讲要去，要不着好康的早一甲底下内面吼，迄种物件你靠靠的。咱食出的便当啊，伊食一包跟一包，差不多会当做分的啦。你若一包分，你甲扣牙规地啊，有炸去，啊，要来底，无可能你一定拼汤。不，这种真是一辈子当中很难去体会的事情。不，耶稣跟咱分享，耶稣跟咱分享，腰脆当金无义，啊，很饥饿，啊，很口渴。耶稣跟咱分享的是，放下你所有的念头跟想法。清晰你的心肝，啊，这讲唔了，真的不是三言两语，但是你的地理爱就对。所以信仰这种操练哦，不是上一些课程的问题，基本上就是让你心变。所以圣经是继续不断用经，因为上帝你捌甲我讲，叫天无见我的面。迄时我的心对你讲了，我要去无见你的面。什么时候我要去无见你的面？就是我在以后到底时间空间的中间，什么叫做悔改嘛？悔改就是一种转向，放掉，重新来。所以耶稣写那个改尼哥底母讲哦，重生，就简单就是重生。换句话说，把你所有的念头跟想法、欲望。重新在水和圣灵当中，以水类、以悔改中间，以圣贤方案，你重新来去做。所以要我，你捌甲我讲，要去无见我的面，迄时我的心对你讲，要我要去无见你的面，迄时就是一定有时空的背景。所以信仰不是在谈这三句话的。诗人继续安尼讲。唔通对我黄你的面，唔通受气来赶你的路途。你平素是最我的帮衬，救我的上帝啊！唔通放弃我，也唔通离开我，让父母离开我，要我要受离我，要我要受离我，要我你用你的道路指示我，用我的对敌的英雄带我离开我。我要求，我要带，我要找。我心所爱，你要按时来做。所以伫咧圣经中，我哋讲，因为你要甲我放伫你的照场啊，你的场位的内面，放伫稳办的所在，高举我的石盘顶。我们真的一辈子在寻求，真的在信仰当中，怎么可以高歌？做我书。那为老晒，那是不可能。做出呢，就会算，你们就闭嘴。但是哭什么？笑又会，人拢嘛是安尼，人拢是开到目屎的中间，所以你去体会一项哦，你要暗自保护我。所以各位，我们的信仰从来不讲现世报。所有的现世报都在你的观念里面被限制。
咱是要体会有上帝以外生命的存在，我慢慢用伊的，所以你会当体会耶稣讲一句话：爸啊，赦免你，因为因所做因唔知。耶稣用这句话来总结别人对他所有的苦难，因为我来是要救世间所有人。伊无到最后讲，爸啊，你也替我报仇，恁囝互歹互拍，你若无替我报仇，你还算是上帝吗？对，爸啊，赦免你。也因为讲这句话，耶稣才会当最后讲一句话，讲书念念事成。以这样过程里面，我读整个福音书。但我觉得，种最大迄个心境就是耶稣伫克西马尼祈祷的时候，爸啊，那是会当。但是要抓的兵丁已经在路上，就是遐兵丁就爱一挂断，拢挂倒啊，摔一个，大家拢转去没有。同样的进行当中，父啊，那些当求你将这个杯离开我。但是这整个过程当中，一切都看在上帝的眼里。所以耶稣讲：“我将我的灵魂交给你，但是呢，求你教我怎行其他的路。”所以伊求上帝，伊帮助，所以求上帝讲：“唔通用你的面，唔通受你，唔通赶我，唔通离开我，甚至讲父母离开我，我也我求你收留我。父母甲囝是上代亲，但有时候你也会遇到这样的情形的时阵，就是也我你要收留我。当所有一切世间的情都无法度破我什么时候，我会好相信有迄个看袂见上帝，伊有缘无放下我。真的到很多时候，你连爸爸妈妈都帮不上你任何的忙了，你还能够靠什么？我相信上帝没有离开你，所以你讲为了对这个缘故，所以我受了4篇那部的伊个3篇，为了你的名，就你操我给人耶稣讲：“无你操我入一次，就救我脱离拍，有缘肯定上帝来。”所以最后就要讲一句话讲：“我若无信伫外人的对。”会当应邀我的恩典，我早就送单。我就是相信，所以我今仔日我要甲大家讲，我要甲家己讲，我要听候耶和华。我要听候耶和华，我搁再讲，我要听候耶和华。什么是等候？那就是我不离开，我相信。我不离开，我相信。我知道一切都在上帝的手里。如今长存的有信、有望、有爱，其中最大的是爱。瞻仰神的荣美吧，不要只是为瞻仰仪容，每天你都可以瞻仰神的荣美。三个来祈祷，这位上帝，愿你圣心帮助阮体会你圣经中的奥妙。人的话总是有限的。人的体会嘛是有限，不过主啊，怜悯我，帮助我。我要听候耶和华，我要不讲，我要听候耶和华。祈祷过主的名，阿门。这是来用信息40个手，我的目睭要举悬来按山，请记得因转手。
济，只是来服务，请服务担当。请坐。报告，澳洲曙光书会赖如萍执事、苏婷、徐玲同学、交胎苏hen和美月姐妹、周碧珠姐妹、燕辉、素明谦弟兄姐妹，会前领唱曾启瑞弟兄、献诗圣歌队、音控林玉英姐妹，台语成人组织学李书办长老，温回消息，在那里谢谢郑牧师进行分享。第二，中岛2点半到有州调区小组长以及会长座谈会，加相关的同工出席。第三，温回协会下晡2点主办名人讲座，调雅会姐妹音乐见证分享，欢迎咱朋友做伙来参加。第四，辅导处小组伫6月11号、18号，拜日下晡1点半到3点半，伫幸福会馆有举办幸福小组，有兴趣的会友，还是想要了解的朋友，嘛会使来参加。第五，中会财务部告知各教会，奉行敬民是对信民，而不是对于那个年底。所以讲，你若是讲奉行要讲对于讲你要讲你的子女，还是讲别人来贡献，请你的名都爱一开始就爱写伊的，毋是讲咱到年底才来改。第六，因为主流聚会开车的人会有足侪，所以讲咱即马要来用一个 QR code， 请有赛车的弟兄将你的车牌号码登记在这上面。咱请王宇乐弟兄来讲解一下。
大家平安吼。那我即摆针对讲咱即个车号的登记系统来做说明。小等下，对。即个是一个 QR code， 那大家咧手部顶悬，若有即个 QR code 咧悬，大家会当用手机去扫即个 QR code，咱就会到一个系统内底去，会当去登记讲你的车是偌济你是啥物人你的联络电话你把我即个让我上一张，那个对，即个是即个系统，就会当讲甲你讲，你要安怎登记遮有一个输入完整车号，那车号的输入方式就是你的头前不是就有迄英文嘛？英文要输入，然后那个有一个一条线的那个也要输入。所以说，如果你的车号是7码的，你就输入7码，然后加那一条线。那如果是6码的，就输入6码，那条线也要输入。然后第二个是输入你的联络人是谁。那如果你可能是夫妻，或者是有跟别人就是共同会开车，或者你们常常是2个人或3个人来教会这边的话，你们可以联络谁，你们就可以把名字全部打上去。那名字跟名字中间加一个空格就可以。那电话不一定要留，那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建议也是留，因为这样子比较好。就是如果需要移车要找来的时候，就比较好联络到你们。那要强调的是，这些资讯只会由长执会跟总务组知道而已。那平常的查询，这些资讯是不会外流的。对，所以这个要跟大家特别强调。那另外，很久之前，教会有设计一个这种停车卡，对，可能在座有些人有，对，那我们这个停车卡也可以拿来用，就是在上面写我是谁，然后电话也有填的地方。那之后如果有这张停车卡，请大家也一样把你的名字是谁，然后你的电话多少写好，然后放在那个挡风玻璃前面，因为这样子比较好，第一时间去联络到你。那如果可能有新的就是来访的会友或者是可能我没有放到的话，那我们就会透过说这个系统，那可以跟长执会或者是总务组的同工去讲说哪一台车挡到我的车需要移车，那就请他们帮忙查一下是谁的车。那如果不知道看到名字说不知道是谁或找不到的话，就可以请长执会帮忙打个电话通知他说赶快来移车，因为已经打不到了。那针对车号的这个系统的部分，我就补充说明到这里，谢谢大家。谢谢宇任的讲解。另外，我来补充就是讲咱若是塞下来你若是要较早离开的就是车咱一位头前来停，就停到那个侧的那一边。若是讲你踮伫个拜堂，若是要规工时间较长，你就直接停咧幼稚园的操场。若你真正就是讲要来了之后没多久，你就要离开的，就尽量莫停来拜堂，因为就知影讲刷车真麻烦。过来第7点，被订购新的一年的每日读经事例的弟兄姐妹，一年细棍700块，然后教会呢多走1段，然后呢爱自行缴交200块钱给干事，来顺便做登记。第8，主理是提到精兵协会由缅甸宣教的树东牧法，来高原是小一牧师加条这也是刚来，我们来带动，关怀带动，野处疗养条这谢惠美、杨雨珠、洪文香、林澄清、赖建志、林建志、林德修、郑明霞、罗金丁、徐建庭、
林李敏珠，还有苏年，大年有曾文德、姚卫新、李希明、洪本长弟兄的母亲，还有白许秀英、林长青、马来基、黄贤国，我请咱会友随便来关怀，他有问题，才用咱的财务组来管理。本周的王书。即平安，我来补充一下吼，就咱来看即个今仔第3点吼，第3点即个下晡吼，今下晡我顶礼拜有播放迄个影片吼，姊妹咱看过吼，迄个咱今仔下晡要邀请即位讲师调业会姊妹邀请兄弟姊妹吼，今仔下晡2点，咱做阵来参与，咱伫咧办遮的活动，通常吼。下晡的时间，兄弟姊妹拢会较少。无说真因为即位姊妹即摆现主事吼去游园有即个看病身躯顶悬吼有感症，都有拄只即个咱伫咧顶礼拜有讲到遐即个罕见疾病，所以会当即种讲伫正人咱上帝面前伫遐做见证分享，而且伊的歌喉吼真好听，真水。所以真希望兄弟姊妹，咱会当来到鼓励、到支持，下晡的时间，邀请兄弟姊妹来甲咱教会，而且来参与，就是牧师，而且搁一遍中标，搁一遍中标。另外，即个拄则有讲到第5点，即个财务组，这是中会吼规定，因为有发现讲逐教会到伫咱咧报税的迄个时阵，定定拢足侪兄弟姊妹走去。总会事务所伫遐来更改啦吼，更改迄个奉献即个名安尼，所以真毋通讲咱若需要，真正是有需要，咱对伫即方面有需要，就拄则像拄则咱的义军即书咧讲吼，就是比如讲要用囡仔的名你着用囡仔的名做奉献，用某物人的名做奉献咱就需要，所以毋通讲即点咱爱小注意一下。所以每年咱咧报税的时阵，即个可能即方面会较严格，即方面较严格，所以邀请兄弟姊妹咱特别注意。停车的问题感谢主，因为咱兄弟姊妹人愈来愈多，所以开车的兄弟姊妹嘛拢会开到礼拜堂遮来停所以毋通讲兄弟姊妹会当尽量配合遮就拄则义军即事咧讲较早离开的做礼拜刷，你着要离开的，就尽量先几。头前迄个门头前咱即个侧门一边遮所以邀请兄弟姊妹尽量咱会当安尼来配合来登记来登记会当较方便会当较方便即安尼来报。过来最后一点就是咱下礼拜咱要为着即个缅甸宣教基督精兵协会即个缅甸宣教咱的教会小会嘛管理过，中纪会嘛拢知影咱特别。登记的毋是干那即遍尔，是登记当然以后一年一摆，为着即个缅甸宣教或者事工来拨款即个夫妇广福牧师夫妇即个伊的太太是后礼拜要来遮来分享，伊的太太嘛是牧师嘛是牧师叫唯一牧师。因全家都2个细囝伫咧7月初就要前往转去到缅甸的所在伫遐来做福音事工的提供，所以伫后礼拜即个唯一牧师广福牧师的太太因即阵真正做无用在准备遮个要过去缅甸的遮个物件所以咱特别为因来祈祷伊的广福牧师的妈妈拢伫咧咱的教会。遮来做礼拜，牧师嘛，请起你一个，互大家搁熟悉一下，好，我来鼓励，所以以后牧师嘛可能就是来去伊，有时啊伊会带台中，或者会带南口这广福牧师是讲你转去台中好出来领教，但是牧师嘛讲无咱南口教会真温暖，伊想要带南口者，所以感谢主。让咱会当到支持即个事工，知影伊的囝广福牧师伫前线作战，咱会当甲支持的就是啥？
关心来做同行，为着这个缅甸宣告，另外咱拢有付，所以后礼拜，后礼拜也请兄弟姊妹咱来伫遮来做礼拜，请黄牧师这个叶太太唯一牧师因为宣告的原因，缅甸的所在是禁止这个基督徒伫遐公开伫遐来宣扬除非有一寡团体单位是认证的，所以黄牧师伊无用伊的本名，这是咱爱特别反映，所以咱若伫网络顶管尽量就是咱黄牧师唯一牧师安尼就好，安尼就好，就以上安尼来报告，谢谢。这是咱来读本周的经句，咱做伙来读一摆。用信息无法展示，信息无法展示，原来救主耶稣基督，请给予专心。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特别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感动，甲恁众人三甲之地，对接起到永世代无尽。阿门。
谢谢，给你折叠哈。哎，使用好了吗？就好，然后呢，你妈妈她的大伙做。哦，这样好。对，他有留我，最后我通知了3天，所以我一直是找不到。没关系，没问题，那有种好就好。过来。我对天差不多而已了。